斗牛犬好养吗？斗牛犬比较好养。斗牛犬是一种肌肉发达、忠诚憨厚的狗狗，性格也活泼友善，毛发短好打理，没有挑食的毛病。饲养斗牛犬时，常规的狗粮就可以满足它，但注意不能只喂狗粮，定期也需要喂些肉类、蔬菜和水果。斗牛犬属于短毛狗狗，在护理方面较为省心，基本上不需要梳毛。主人也可以多带狗狗出门活动，因为斗牛犬是那种精力旺盛、喜欢运动的狗狗。如果缺乏消耗精力的通道，斗牛犬会非常粘人，一直缠着主人寻求互动，